目前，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访美，与拜登、哈里斯会面，并将在联合国大会发言。各界关注泽连斯基此行向美方提交的胜利计划包含哪些内容？为何说是与俄对话的开端和基础？乌方使用无人机夜袭俄方弹药库，俄苏武器隐身战机参战数量增多，释放出哪些战场信号？俄罗斯国防部9月23号通报称，俄军当天打击了乌军电子战基站、弹药库、反炮兵雷达等目标。同一天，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通报称，乌军继续在哈尔科夫、波克罗夫斯克、库拉霍沃等多个方向与俄军交战近100次。当地时间9月22号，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开启了他对美国为期1周的访问行程。当天，在格外严密的安保下，泽连斯基参观了位于拜登出生地宾夕法尼亚州的斯克兰顿陆军弹药厂，并在其生产的155毫米口径炮弹上签名。You said that 400 people work here, but I wanted very much to come here and to thank you. 据悉，斯克兰顿陆军弹药厂是美国少数几个生产155毫米口径炮弹的工厂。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美国已向乌克兰提供了300万枚该型炮弹，这是乌克兰最急需的一种弹药。乌克兰曾一度每天发射6000至8000枚155毫米口径炮弹，这一速度似乎耗尽了美国的库存。为此，美国已投资增加生产线。目前每月生产4万多发155毫米口径炮弹，并计划将产量提升至每月10万多发。泽连斯基访美寻求解禁远程武器，不过美国总统拜登给出了否定回答。Have you made your decision to allow Ukraine to use long-range weapons? No. 泽连斯基此次访美将于24号、25号在纽约举行的联合国大会上发表讲话。9月26号前往华盛顿，与美国总统拜登和副总统哈里斯举行会谈。在赴美之前，泽连斯基再次提及有关解决俄乌冲突的乌克兰胜利计划。他表示，该计划的全部内容将于11月初准备就绪，这将是与俄罗斯进行对话的开端和基础。希望拜登支持这一计划。Саме цієї осені вирішується, що буде далі у цій. Україна представить в Сполучених Штатах план перемоги. Першим його побачить повністю президент Америки, звичайно. 实质性的内容可能包括希望西方能够解禁乌克兰对于远程武器的使用限制，包括要求美国向乌克兰提供更多的远程武器和先进的战机。在情报以及后勤方面呢，对乌克兰增大支持力度，同时也有可能要求西方使用更多的雇佣兵进入乌克兰，增强乌克兰的兵源，促进他们在地面战场上发动新的攻势行动。乌方多次表示，在俄罗斯库尔斯克展开的军事行动是胜利计划的重要组成部分。乌军8月开始突袭库尔斯克，累计控制了大约1300平方千米的土地。Найбільше Курахівський напрямок, Покровський. Захищаємо позиції окремо і детально щодо Курської операції. І кожен день діємо саме так. 乌军突袭库尔斯克究竟是胜利还是失策，引发广泛讨论。美国南佛罗里达大学全球和国家安全研究所研究员阿尔曼·马哈茂迪安撰文称，如果俄罗斯最终因为库尔斯克进行谈判，或者从乌克兰调走大量资源以应对进攻，乌克兰也许可以宣称取得了战略胜利。但如果现有状况继续，特别是乌军随着冬季来临被困在库尔斯克，此次行动的收益也许就低于乌克兰最初的希望。从9月10号开始，俄军发起反攻，收复多个居民点。Противник сейчас уже получил по забралу, так сказать. Сейчас уже нет таких сильных активных действий с его стороны. Он зажимается в котлы и уничтожается силами артиллерии и авиации. Работы хватает. Часть противника сейчас проводится работа по зачисткам. 俄方透露，俄空天军正在库尔斯克使用高爆航空炸弹，对已查明的敌方目标实施精确空袭。日前，俄空天军就使用高爆航空炸弹摧毁了库尔斯克州边境附近的一个乌军指挥所。另一方面，乌军无人机接连取得战果。
18号凌晨，乌军无人机袭击了俄罗斯腹地一处军火库。21号夜间，乌军又向俄罗斯发射了100多架无人机，造成俄罗斯一个军火库爆炸。2个军火库距离仅有几千米，距离乌克兰边境约500千米。乌方称，18号袭击的俄军火库储存着约3万吨各类弹药，包括伊斯坎德尔和圆点 U 导弹、航空制导炸弹等关键武器。俄军出动苏57隐身战机参战也受到关注。据称，苏57战斗机在最近几个月被用来对乌克兰境内的目标进行了40多次袭击。另据俄联合航空制造集团公司透露，已经向俄空天军交付了新一批苏57和苏35S 战斗机。俄罗斯方面表示呢，这些新战机的生产速度正在加快，同时交付俄军的数量也在逐年增加。而且俄方还提到了一个关键信息，就是俄罗斯境内生产苏57和苏35的生产企业正在进行现代化的升级，目标就是尽快提高产能。这实际上是一个重要的准备行动。以色列国防军发言人9月23号晚表示，以军过去24小时对黎巴嫩真主党目标发动大规模空袭，打击了超过1300处真主党目标。黎巴嫩公共卫生部公共卫生紧急行动中心发表声明说，以色列当天对黎巴嫩多地的密集空袭。前一天，黎巴嫩真主党2号人物、副总书记卡西姆表示，真主党已进入与以色列的开放式清算之战。黎巴嫩真主党指责以色列是幕后黑手。多名现任和前任美国国防和情报人员称，以色列的相关行动酝酿了很长时间，甚至已暗中筹备了至少15年。消息人士透露，爆炸事件是由以色列军方和情报部门联合策划实施，两者此前曾多次在海外联合实施暗杀行动。连日来，以色列国防军被称为8200部队的作战单位备受关注。8200部队又名国家通信情报局，是以色列国防军专门负责情报搜集和网络作战的部队。So the unit started with the main focus of being an alerting unit, classical SIGINT unit, signal intelligence unit, then morphed into a cyber operation. 8200部队主要负责测试在通信设备中植入爆炸物的技术，而具体的实施则是由以色列情报和特勤局，也就是摩萨德完成。盘点摩萨德特工的非常规暗杀行动，其手段复杂多样。1996年，哈马斯重要成员、炸弹制造专家叶海亚·阿亚什就被一部装有炸药的手机炸死。He put it up to his ear. The phone said, "Hello, Dad," and then the Israelis remotely exploded the phone. 和以往一样，以色列对通信设施爆炸事件既未承认，也未否认。黎巴嫩真主党领导人纳斯鲁拉19号警告以方，在黎巴嫩大规模引爆通信设备越过了红线，等同宣战，将受到严酷清算和公正惩罚。العدو تجاوز في هذه العملية كل الضوابط والقوانين والخطوط الحمراء。22号，黎巴嫩真主党发表声明，称其向以色列海法北部的拉斐尔军事工业基地发射了数十枚火箭弹，作为对通信设备爆炸事件的初步回应。伊朗驻黎巴嫩大使穆杰塔巴·阿马尼也在爆炸事件中受伤。21号，伊朗武装力量在德黑兰举行阅兵式，展示了导弹、无人机等各种国产武器装备。伊朗总统佩泽希奇扬在现场呼吁团结对抗以色列。9月22号，以色列总统赫尔佐格在被问到是否会向伊朗境内目标发动空袭时，表示这是摆在国际社会面前的问题。以色列为了保护其人民，将不择手段。据伊朗知情人士23号透露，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已下令所有成员停止使用任何类型的通信设备，正在开展大规模行动，检查包括通信设备在内的所有设备。
此前一天，伊斯兰革命卫队还宣布，已在伊朗6个省份抓捕了12名涉嫌为以色列摩萨德从事间谍活动、破坏伊朗国家安全的人。有观察指出，中东或面临50年来最危险局面，甚至连不断在中东拱火的美国也敦促各方不要采取火上浇油的举动。美国总统拜登当地时间22号对记者称，他仍对中东地区持续的紧张局势感到担忧。美国官员私下承认，这个新的风暴眼可能会演变成一场更大规模的中东冲突。美国国务院发言人马修·米勒就敦促伊朗保持克制，不要利用爆炸事件升级地区局势。外界非常关注黎巴嫩真主党，包括伊朗后续的这种报复而这种报复很可能就会让中东的这种冲突不断的扩大化、持续化，甚至到了一种不可收拾的局面这个也是国际社会非常担忧和关注的。